大家好，我是原力之声。今天我们要来开箱的是来自 UW 的隐族百合光剑。这柄光剑呢是 UW 双十一发售的新品，此前呢是一点消息都没有，直接就以现货的形式开售了。打开包装，我这个是 Pre 壳子版本，包装内包含光剑手柄主体、需要安装的刀芯、固定剑刃的螺丝刀、备用螺丝、名牌和展示用的剑架。这柄光剑呢非常的冷门，它是出自星球大战共和国巅峰系列的漫画平衡边缘中的出场角色隐族百合的光剑。漫画中她是一名共和国鼎盛时期的年轻女性绝地武士，驻扎在一个叫做班奇的偏远星球的绝地哨站。在漫画的设定中，她是双持两柄这个绿色光剑。再回看 UW 做的这柄，整个剑柄充满了高贡时期光剑的特征，华丽精致，很符合光剑的优雅武器之名。刀芯我已经安装上了，可以看到刀芯内也根据设定做了镂空造型，整个剑柄非常的小巧和纤细。前部发射口和刀芯跟尾部的分件都用了橙金色的氧化着色处理，视觉上首尾呼应。握柄部分使用白色喷漆处理，可以看到整个的漆面非常的光滑细腻。握柄上还做了两个凹槽的刻线造型，握柄上方两颗按键还做了不对称的设计，而且这个按钮的位置设计的非常舒服。可以看到握持剑柄后，大拇指和食指可以很自然地触碰到两颗按键。因为大多数还原款光剑的剑柄设计其实是很反人类的，按钮的位置比较匪夷所思啊。在把玩中操作动作是很别扭的，所以说这种设计在还原款光剑中是很难得的。再往下看啊，尾部打开则可以插拔内胆， UW 还在尾部系了一个剑穗装饰，目前来看就是小兔光剑同款。另外呢，这款剑还搭售了三款不同造型的替换刀芯，可供玩家购买自行搭配。不过经过我的这个测试啊，这三款刀芯还可以完美替换到之前发售的小兔以及浪人光剑上，这一点倒是挺意外的啊，可以给到玩家更多的玩法和选择。在电控方面依然是使用 UW 的通用内胆，可能是因为这个剑柄更短更细的缘故啊，在挥舞把玩时感觉芯片对手部动作的响应要更灵敏一些，像对体感开剑以及收剑的识别就非常的精准，击打碰撞的触发也很灵敏。因为剑柄短的缘故，内胆的喇叭离底部开孔也更近，声音也很清晰和响亮。总结一下，这柄光剑我觉得有两个关键词，一个呢是性价比，另外一个呢就是女性玩家。首先在性价比方面，这把剑的价格与西斯瑞文一样，但是比瑞文要更加精致。另外呢，这柄剑非常适合女玩家以及想带女朋友一块入坑的剑友。众所周知，在星战中光剑的数量是非常多的，但是大多的这个造型以及尺寸对女性玩家是不够友好的。之前的小兔光剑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但是整体的价格要稍高，而这款就比较合适了。无论是漂亮精致的配色造型，还是小巧轻便的把玩体验，都是女玩家光剑入坑的不二首选。好了，本期的光剑开箱就到这里，对星战以及光剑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给作者点点关注，谢谢大家。